洪德老人福利基金会将伫九月二十二号伫鹿港体育场办理施展公益、齐心送爱、洪德爱心晚游会，希望募集到300万助脑经费，帮助独居、弱势或者是失能的长辈。十六号早起举办着记者会，邀请大家做伙来参加。现场是来了真侪长辈以及三兄三姐来参与记者会。这届晚游会邀请到国际赛珠会三零零四三区永武副总监张文燕、特别顾问杨成林、洪德中华组织委员会共同主办，现场拢总有超过100个单位，精彩舞台演出、亲子互动游戏、夜顿义诊、落绿星金乐亮亮、高动车电视等等，希望吸引更加侪民众参加晚游会。这会用行动支持助脑服务，帮助洪德稳定服务，持续守护在地独居弱势失能长者。那今天的记者会是由我们国际实施会三零零七十六区区主委朱总监哈，还有荣誉总监张文燕和总监特别顾问杨成林哈，结合洪道助老委员会的庄主委哈，我们的目的是希望办这个爱心圆游会。如果能够有多一点结余的话，能够来帮助我们独居弱势失能的老人的经费，那希望说我们的社会大众还有我们所有的企业主能够共同来响应这个活动，希望我们这次的圆游会都能够有好的成绩。好，现在我们已经有更多的100摊是结合，是不是结合一般的民众还有一些那个企业来响应。目前在现阶段就是也有限，好，我希望各位哦，等一下可以踊跃的哦来认购。谢谢我们的李总监、各特务他们的支持这个活动。希望我们9月22日的这次的活动能够成绩很漂亮，带动我们来助劳活动哦，一起来助劳。基金会表示，晚游会目前拢总募集上百个公益单位，邀请社会大众、爱心单位捐款领购晚游券。洪德志刚也将陪伴将近百位独居弱势失能长辈走出来参加晚游会，欢迎民众领购达张100块的晚游券，做伙度过美好时光，同时嘛做伙帮助时代。新中华新闻蔡良清秀水采访报道。